行走在这人世间，穿越大街小巷，只为寻找原属于自己的另一半。有的人很幸运，一下就找到了，而有的人却要找一辈子。不得不承认的是，遇见这件事很难，但很多人还是固执的，想要继续等待下去。二泽，这里。申请秦方的事怎么样了？人太多，没申请上。那你要不先用我的吧，反正我也不用。可以吗？那你申请的时间是什么时候呀？每天8点到9点50，但你记得准时走，别被发现了。啊，行。走吧。认识刚刚的女孩，就是用同一个琴房的女生。哦，同学醒醒。啊，对不起对不起。没事。
喂，哦，行。金焕，什么事啊？这么早找我出来？边走边说。明天练完琴，后面就先别去了。这两天学校琴房查的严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之前有同学偷去学校琴房被逮住了，学校就不允许再窜用琴房。你之前回学校晚了，没申请上琴房，估计之后也不能再用我申请的琴房了。行。这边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秀妍，今天才刚在一起。你好。你好。你之前说你喜欢的那个女生表白了吗？她有男朋友。
情吗？不会。你到底会不会弹琴？遇见这件事其实不难，难的是擦肩。